应该只有吃过亏的 H5车友们才知道这个保护盖是装在哪里的吧？我们仪表台上面有2个空调的出风口是很容易被忽略的地方，这个开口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大的，除了容易堆积灰尘，一些零碎小东西也有掉落进去的隐患。而且这个开口还是斜置的，东西掉落进去就会在里面产生异响。为了避免这个问题的发生，这个保护罩可以准备一对，安装也很简单，撕开背部无痕胶，对转往上面一粘就可以了。原车开模装上以后很贴合，不仅能有效的阻挡异物掉落，还大大提升了内饰颜值，也不会影响空调的出风量。左边右边各一个，还没有安装的车友们，同款给你们放在左下角了，放心冲。